够快，热下去追不上你。还有叉子吗？这个西瓜好吃吗？好吃。来，好好喝呀。太久没营业，是时候来营业了。打喷嚏，你还拿出来。我靠！我习惯从右面的，不敢从左面，我从左面。看到没？这样不仅还能吐出来，鼻涕丫头都能出来了。对吧？不要管我没对你讲哈，挂吧。